叶片旋转得如此之快，以至于鸟儿直到为时已晚才看到它们。每年都有数十万只鸟因此死亡。因此，研究人员尝试将其中一个叶片涂成黑色。当叶片开始快速旋转时，单独的深色叶片格外显眼，这打破了模糊的幻觉，使所有3个旋转的叶片都变得可见。鸟儿提前看到了它们，并改变了飞行路线，死亡率几乎降低了70%。基于这一发现，飞机制造商也采取了类似的措施来测试飞机挡风玻璃的抗鸟撞能力。他们先把鸡当作试验品装进炮筒，然后在它后面的罐子里注入压缩空气。当阀门打开时，空气涌入炮筒，这会使鸡以400英里每小时的速度发射出去，撞上飞机的挡风玻璃。这样的测试就相当于鸟撞飞机一样，在平时鸟可能会飞进飞机，而在那样的速度下，鸟可能会直接撞碎玻璃。这就是为什么他们需要先用鸡进行测试。